A sayot, all the sayot song. I let it lam lai lu. Sharing phong lai lu. Why me? I see me go away. How? Dada! It's a pen suy, the high go gun now. Why my spectacle? No use leh. Where they can see ma? Oh, go away, ma. Wait, where? Go on. Let's pat jiao, already, how? Hello, Jesslyn Ng, Belinda Day. Hello, Li Fang Yang. 你进来帮我分享一下，来带你们走走。哎，我第一次来松关呢，我很少来松关的嘞，我第一次来的。来泰国那么多年，好，没有机会来松关呢，这次啊，刚好有点机会来松关。Yeah, all different parts of Thailand. 我在 Bangkok, 阿云 在 Chiang Mai, Alvin 在 Phuket, Jasmine 在Ho Chi Minh, Ho Chi Minh。哎 ，Kevin Lim 来了啊 ！Is this a repeat line? Repeat line 好啊 ，repeat. No, it's not a repeat line. Caption 不帮 repeat， 不是 repeat 掉啊。Estrella 线。Okay, this few days no lives. 有啊 ，repeat 啊。Repeat 算 live 吧 ？Repeat。repeat 不算 live。I'm scared repeat 是，我跟你讲，我们 repeat 不是为了要偷懒的。我觉得 repeat 是因为好 ，OK， 我讲。主要 repeat 是因为哈，我们把它放在不同的时段做直播，有时候啊，早也有 difference 嘞，早上看直播跟晚上看直播不一样的吗？对不对？所以不是每一个会看重播的，所以我们 after 放 repeat 回哈，还是有 customer 早上没有看他直播哈，晚上进来看，真的，因为有时候啊，比如说我们跟台湾有些风水大师啦，还是跟谁有合作，他们来做场带的话。连他们介绍的方法跟我们介绍的方法是不一样嘛，明不明白？所以他们用介绍方法的话，哦 ，OK， 可以重新一遍，再让你们更了解那个产品，你明不明白？而且那个招财钱包我也不会讲，只有那场带会讲。所以卡斯们一直问我们，哎，还有给你们个东西哈、哦，给你们讲个东西啊 ，OK。现在为什么我们会把全部 live download 下来做 repeat？ 是因为哈、哦，现在脸书哈、哦、洗我们的直播洗得很干净哎，我不懂为什么洗嘞。你现在去看我们的 Empire Home Live 的 video 哈、哦，你 scroll 回去哈、哦。就很快看到2019年的直播，所以我们有时候 repeat 是不是有些 customer 他们要看回那个直播的那个直播里面讲的那个讲解，然后我们就可以帮他放 repeat 咯 ，OK 啊？你们最近一直有 relive a bit confused 啊？三次而已啦，没有很多啦。Can claim max 2K if approved？ 哦，妈妈 message 来哦 ，OK 啊 ，Lenny 东 hello 进来哦 ，Regin Ding 啊 ，Pauline Low 啊，进来分享一下，这多少个人？等一下。大家可以帮我分享嘛？分享先，大家你们走走。哎，帮我点赞，分享一下，等一下哦，我分享先啊。Scan， 我们还没有走到那个危险地带。People shoot the water。对。你干那而已。我昨天去玩水哈，玩到哈，我眼睛上很痛，太过干了。Hey, super cold. 我很怕那个 eye issue 再来，我怕戴眼镜啊，你看，所以我戴太阳眼镜，所以我 wear sunglasses， 我是怕戴眼镜碰到我的水，这眼镜有点给流这样的，眼镜碰到我的水，那怕那个水碰到我的眼睛，对，怕那个水碰到我的眼睛。你在哪里啊？才英出来啊，才英出，我在泰国呢，美国。OK 啊，800个人，带你们去走了，800个人，好不好？我们帮我去分享先。呀、yeah, ，帮我分享先啊，帮我点赞。Scary, the scary group is in front. 等一下，帮我分享点赞。哎，716个，多一百，带你们走了。红雷丁进来了 ，Maria Lim 进来了，神灵梦也来了，分享了，谢谢你啊。OK， 那请问有没有看到我？看到你啊，罗兰灿。回新加坡找你啊！回新加坡跟你做直播是吧？妈，一边搞位嘞，好啊。You want me to show? You got bring eye drop out? Left one only. You only bring two. About four only. Say use two 而已哦。你 say use two 啊 ？Left one only. 妈，那样子不要搞位哦。哪个？你 set 个石头位嘞 ？It's eye sheet. Not eye sheet. It's eye sheet. I bring my eye. Not eye sheet. Eye sheet go inside. Have. How to go inside? No.
Sorry, Joe. Sorry, Joe. The phone never put waterproof cover. Never put waterproof cover. Put water, if I put waterproof cover, huh? You cannot. You can. You see, you see, you see, 全部 standby 的，他们很多，你看，他们一般哈，做这种 pickup 的嘞，他们在后面是喷水的，你看到没有？啊。They point us, you know, na. 他们 aim 我们的，我跟你讲，你们来好好的喷水节啊，那个喷水节是吗？叫喷水节哈、啊，是不是叫喷水节啊？松关。Yeah. 喷水节的话哦，你不可以穿到那种很像啊，很像 ready for war 这样子。啊，因为我拿着电话，他们应该不会碰我。如果说你穿到和很像啊去打仗这样子哈、哦，穿那种 waterproof bag 啦，那个 waterproof bag 啊，穿那种啊 swimming shorts 啦，穿那种啊 dry fit shirt 的话，他们就 aim 你了。我看到路上哈、哦，有些人穿得很美的，就穿到很美的话哈、哦，他们就不会碰他。Yeah, usually very dry. 啊 ，SQ look cute and sweet with spectacle. 啊，他讲 look cute and sweet with spectacle. Thank you. 等一下要用喘啊，用喘啊，眼睛很痛。When you all come back SG 哈，我18号还是19号啊？我还没有决定要不要 extend 呢、欸？还没有决定要不要 extend。哦，泼水节不是喷水节，快泼水节，快、oh. 喷水节。OK， 我差不多带你们去走了。Do me eye contact. 你干嘛 eye contact 他们的喷你啊？ Yeah, 我们昨天去那个 RCA， 你们是有去过 RCA 吗？喝酒的地方，他们那边整排都是喝酒的。我们去那个 Onyx 那边。Crazy。他们在外面有一个event。就是全部是 outdoor event 啊，原本是在全部在他的里面的 club 嘛，然后他们什么做 outdoor event 哦，哇，他们一直喷的，而且他们喷的水哦，他们是拿一桶的那个冰水，里面是 ice cube 来的，很多 ice cube， 然后他们拿 ice water 来喷你的，很冷的，啊，他们拿 normal water 喷不拉沙，他们拿 ice 那个 ice water 喷的比较拉沙。来 NC 分享，谢谢你啊，来 NC， 来你们去走了，来你们去走了。啊，你看我的标题嘛。喂，有 phone 看到吗 ？OK， keep one phone first。没有麦了，稳了。Keep one phone。稳了。你看到，我们现在走去那个危险地带。等一下啊。危险地带。好啊 ，scan。Show them。这边有翻。How to swim？ 西，这边开始喷鸟。看。这边开始喷鸟。哎 ，SQ 现在training做直播嘞，他在拿手机拿什么的 ？Don't there。I tell you, you don't want them to spray you, huh? Yeah, I hold the camera. They will spray you. They will spray one. Don't spoil. Wait. No cover. The stand must adjust first. Wait. Hello, 干嘛进来？干嘛 ？OK， 我拿电话了，对吧？你看。哇，看你那嘴巴 ，basket 那嘴巴没那个。反正死了啦，应该问。我前面全部危险地带来的，哇，这水怎么这样大？怎么的这样 strong 啊？他的 water gun 很爽欸，所以我被骗，哇！所以我被骗，你们懂不懂？所以我买500块的那500八的哦，那个 water gun 啊，他有进 hose 欸，你知道啊？来啊，让我过先，你看，那 camera 都没带机欸，啊，不，那里没人了，啊，但是 hold the camera 都没带机啊 ，cause they will spray you one， hold the handphone they will spray you one， 然后再慢慢走，我们在。I'm at Platinum Mall now, 真的咩？来吃饭，要吃饭，谁领走？我不接你。吃饭。你们隔壁。都兄弟，不兄弟。啊，你咪我啦，就这样兄弟啦。我们就这样兄弟啦，不？等下 ，I am Bangkok right now, Bangkok。你看他们，全部泼水的。这边没有很热闹。你们要去那些哈，真的是专门泼水的地方比较热闹。这边还算是 tourist area， 他们 shopping 啊，没有一直喷水的。你看，我昨天买这里哦，狗爸爸，看到没有 ？We tell them play water. You buy photo, come on. Photo. 你掉链。No LB is at Bukit. 他们整排全部是卖 water gun 的嘞，整排啊，他们松冠哦，每年4月 water gun 卖的最好。Top sales， 他们都变。还有些 water gun， 我看到一个1000块的 water gun 一千块八的 water gun。嗯，看没有？啊 ，Serene 州，我都跟你拍照过了。准备了。Serene 州，我都跟你拍照过了，我们在马来西亚见过面了。啊，你们隔壁啦，看到没有？
刚喷水了。刚又喷水了。哇哇哇哇哇哇！厕所卖了，厕所卖了。那我这个，两火算兄弟吗？两火是。然后我这个犀牛无辣了呢。你真系拍到我这间咯，无辣弯声，快呀！有啊，我帮我拍下。慢慢弯到我这顶背里头嗬。我的我这间背包腹咧，唔肯变咯。真啊！你看。包个耐刀刃。耐刀刃包诶，耐刀刃。我是万先生，你是先生。我是。哎、欸、boy 走哇哇哇哇哇哇哇！喷水，打不了打不了，还真有一点给我飘啊！没啊，真没真没，还真给我飘啊！我们跟他玩，你要 order？ 你不跟他，跟他。跟他而已，是买 pants 不而已。我们 prepare 了啦 ，prepare 了。他们这次的那个我松冠很像 extend 呢。他们以前的松冠哦，很像是啊，过了十三，哎，十三是他们除夕，十三号是他们的除夕，连十四号、十五号、十六号，这一次的话，很像拉萨二十多号他们的松冠。来呀呀！哈哈哈哈哈！冰可乐，我的，你在我倒位，什么的，什么的，什么的，冰可乐，我的卡拉西，我的泡面板凳哎，的卡拉西。The cup lux it only, lux it only. It's water, water, water. Hey, no, you let them pun. I hope. Wait. You let them pun you water, it's hang on it. You know it's blessing or not? No, it's a powder. No, they pun you. Wait. Oh my god, very bad! So you go buy water gushy? You always call water once, yeah? If the end life, you buy water gushy. Yeah, I'll buy water gun. But water gun is staying missing, eh? 弄不见了 water gun. It's very bad, mean, eh? Huh? It's very bad, mean, movie, ah? No weapon, eh? We got no weapon, eh? It's some big, yeah, water gun can buy, eh? It's some big, yeah? Be stay nervous, stay nervous. Stay nervous.我的货，我的货，一，我们来吃东西，吃东西。The saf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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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afe area。没有，不带啊。哎，你看看，都没多呢。都没多呢啦，都没多呢啦。一张咯，一张不带哦。都没多呢咩？啊？多呢。多完，多完，多完，都没多呢。Here, here, you want spray water 吗？或者一定吗 ？No。You want spray water 吗？或者一定。我不要，要 outdoor 哎。哇，先炒都 OK 的咯。You see yesterday 他们喷水不是拿我灯杆喷你咯，他们是拿一桶一桶的冷水哦，真的从你头上倒下来的。哎，什么的？那边没有人，这边没有人倒你，倒你 normal room temperature water 没有的，全部是一桶一桶的冰水来的。他们是很大很大那种桶哦，里面放很多冰的嘞。你看他的冰哦，哇，那个水西边冷的，西边冷的。每次要卖的干，你心眼里不见了那个干。那个老牙的啦，用一下子就没有力哦。你们应该去别的地方，我们这边没有很热闹。我这次来我做阿玛丽，因为哈王林大哥每次讲阿玛丽很好，所以我们来 try 一下他的 hotel 不错吗？哎，其实真的不错嘞，他的阿玛丽。英语是 say no bad 吗？英语是 say no bad 哈，很便宜耶阿玛丽。因为我们 all along 每次住那个 Sandara Grand 的，那个有谁懂啊 Sandara Grand？ 那个 Central Mall 楼上那个。Order 啊。Order 八袋哦。八袋啊。Order one share 哦。OK。I want mango sticky rice. You want mango also? Yeah, later. One shot order. Oh, we'll drink another tea. Hey, I want the fish ball soup. Where you see the fish ball?
fish mall in front there. Got fish mall soon. Enough or not? 对对对 Amari near Pratunam 对 Platinum Mall 对面的 Amari Hotel 英英讲每次他上去要爬山我讲了你会爬山 OK what 他讲要爬山吓到我们其实没有啦是因为他的那个 ground level 要去到他的 lobby 的话要走一段路上去 然后这真的不错勒 你们可以来住便宜勒 就在他的那个 这个 Pratunam area 方便 你们去 Platinum Mall 走走 shopping 很方便对面而已 Then after that, 你们要去那个 Central 拜四面佛也是靠近，对不对？ Eh, nice, eh, nice. Actually, I didn't expect it to be that nice. Cause in them, but 你们要 book 哈，你们要 book 的时候哈， Amari Watergate very near Soi 19. 是 Amari Watergate 咩？ I don't think it's Amari Watergate 啦。But 你们要 book， 你要 book 对的。你们不要 book 那个哈。I think 他们有翻新他们的房间。有，我看到哈，Agoda right 哈，他们有一个是 old type 的 old room type， 比较老的，它里面的装潢会比较旧。 然后我们看到另外一间的话是比较新，我们住那间是比较新的，我不懂啊。王林每次讲他来泰国跟老娘他们做直播，一定住那间 hotel， 所以我们没 try 过吗？所以我们来 try 咯。诶 ，nice 诶 ，nice 诶，你们可以住也不错诶 ，not bad 诶。它的普通房已经很大了，它的普通房啊，就有一个 sitting area， 然后还有那个 toilet 全部很干净，可以住可以住。不然每次我来泰国的话，我每次会住哪里啊？我每次会住那个帕南高那边 ，Ramanai 那边。 那个惠皇那里啊，因为我的 friend 全部会住那边嘛，这次他们也是住那边，把他们有去 Pattaya， 他们有十七号去 Pattaya 了，所以我们要跟他们去 Pattaya， 说我住那边咯，因为我主要来这次来的目的是要拜神啊，要还神，还神，拜四面佛，答谢神，答谢神，啊，要拜大胡，防小人，防小人，<笑>要拜大胡，你们懂大胡去哪里拜吗？大胡，你有那个哪里啊？ Berkeley also not bad. Berkeley very old already. Not bad, but not bad. Berkeley got ghost one Berkeley. Really meh? Not Grand Diamond meh? Very old already Berkeley. See me cool. Yeah, we going the four headed Buddha. Yeah, we going tomorrow. Tomorrow go there, I pay go Jing Guan Chai standard. Every year we'll come at least three times, four times. Main motive we come here to 答谢。答谢。Come on, I pay penny one. You want my tissue? You want another one? Then no the Rahu, Rahu must go the way by the Rahu the Prabhikanet 那边啊 the Ganesha 那边的，很像在那个哪里啊 ？Prabhikanet 是在那个 Ganesha 在那个惠皇 Night Market， 惠皇 Night Market 那边有，惠皇 那边那卖 Market 他们那边有那个 Ganesha 有谁去拜过 Ganesha？ 哦，对，我们来搞一下。I think you just drew the eye drop 啊 ，don't risk。I think you go 7-Eleven or what？ Pharmacy， you go pharmacy buy。Buy more eyebrow. Red or? Be red. Yeah, be red. But just now was red. It's called rubbing your eye. No, yesterday I think because the water they hit splash. Oh, it's the air dirty. Not air dirty. Because the water they hit spray. Then I kena my eye ma. It's not directly in my eye. My eye keep on drip. Then dry ma. Ask you wear cap yesterday. Don't listen. Burner lie, burner lie. Oh. Not four-headed Buddha, it's four-faced. Oh, they four-faced Buddha. Not I say one. Not I say one also. 谁讲的？ 啊，苏维伦讲的，妈的 four-headed Buddha，I will see before four-headed snake 啊，no four-headed， more no four-headed Buddha，four-faced Buddha， 四面佛，那老人来吼，那人跟四面佛取名字啊你，就 I getting rich 吼 ，Beverly 高江来啊 ，Beverly 高江，对咯 ，recover 嘞 recently 啊 ，I think cannot 哎 ，I will never ever come for water festival already，the previous time I come for the neon the countdown festival， 有，哎 not neon the last year water zoning， I went to their music festival here。 Then also, play water one. 它整个 festival 是玩水的。连第二天我去它第二天的 festival 的时候，我就直接眼睛开不了了，就又一样哦 ，cornea tear 咯。Then we go hospital 嘛。I think cause too dry already. That's why. Then go hospital. Then my whole talent trip, I like bedridden for 3 days like that. Go to 惠皇 pray to Lord Ganesha and Rahu. 啊，对，对 ，Jade On 讲的对，去 pray 那个 Rahu 哈，最近小人很多，要 pray 一下。啊，黑粉很多。 今天不要擦眼睛，你的眼睛已经开始红了。对咯，很搞味的。你知道我每一次一眨哦，我眼睛里面有一粒石头这样子，感觉很搞味。I have also, it's icy. Amari Watergate is Soi 19. You can walk nearby on main entrance, turn right few lanes. 哦，是在附近那边而已哈。 Berkeley not old, it's newer than Amari. Grand Diamond is older. Yeah. Got one is a got one is a very old one. Got that old one. Grand Diamond. No. Grand Diamond. But Biot Sky. Biot Sky. Every time you go one. Thank you.
The time we always go eat with Wang Lei the Bio Sky one the buffet, he like the buffet. 有谁去吃过那个 Bio Sky 的 buffet? Wang Lei 最喜欢去吃的 Bio Sky 的 buffet 啊。 对啊。 你要买好啊。 Longan and milk tea. 你可以玩。 Anything. 谢谢哦。 I don't like to share with him because he'll finish everything. I water tank 来的。 I need water. No, everything eh. Even food, you say share share right? But you finish everything, like 80% only. Nice? Normal, standard. Grand Diamond is old one. I remember online you can find the ticket and the hotel package together one. Oh, is it? Grand Diamond, yeah. Watergate Santana Hotel also nice. Watergate Santana Hotel also nice. But a bit inconvenient eh. Then a bit further. A bit further. Last time, 早期的时候哦, 我跟 Alvin 来这边, 做生意的时候哦, 我们来找 product 的时候哦, 我们是住那边的, 跟阿云, 阿云。 我们第一次来韩国哦, 做直播的时候跟阿云的, 第一次对, 来找 product。 That's why must wear goggles during the sun ground. You know, goggles. I will buy the goggles, also pa bo already. Everything pa bo one. Mine also. My goggles la. My hat also. My cap also pa bo la. My water gun so big, also pa bo. Bell Sky goggles. NCD also say Bell Sky goggles. Where is that? I don't know. I just say that. No, the one very tall one, the tall building one. Behind here only. Yeah, behind Amari. Only. I always speak Berkeley or Santara. Okay, the ghost one is Bell Sky. The room got cockroach. Ah. 很肮脏的那个已经很旧了那个. How really got cockroach? Cannot air that. Very old. How many stars? The one also got cockroach. KSL Hotel also got cockroach one. Really meh? KSL have. I know it's a leaf gem. I stay before with Moon Dior right? Then got one time I wake up in the morning I share room with them right? Wow, still got cockroach yeah. Gao wei, that one is dirty. Any idea how much is the offering for 4 wooden teak elephant in 4 face? 500 baht. No. I think she asking this the big one. The 你们看 online 那个古天乐是吗? 古天乐，那个他每次去拜，他去还神的时候，那个大哥是吗？我问我的 friend 了，我阿云讲了4000块，4000新币，好像是，他很像是有四粒哦，很大力的那个 golden elephant， 你们讲的那个是吗？然后还有很多单车的，我要去还那个吧，我不懂得去怎样去问呢。我明天我去问，我再让你们知道好不好？那个4000块新币，去还的是4000块新币。 那个新加坡那个演员谁啊？那个刘千亿啊，不是刘千亿是吗？是叫刘千亿的吗？他最近好像去还世绵佛神吗？还神，他也是好像去请那个大大只的那个 elephant 的那个有 my favorite buffet 哈，看 Irina 六也是 say favorite buffet， 不好，我觉得好不好吃的，我不能说王林大哥很喜欢去吃的，我觉得不好吃的 ，normal 而已他的食物。 它是 international style 的，它会推那个卡进你的房间，问你要吃这个是那个吗？ So good. 啊呀，I went to eat Wang Lei that time, but not very nice. I find it normal lah, normal. Okay, Grand Diamond got ghosts. 他们讲 Grand Diamond 也是有 ghosts. Bell Sky must go to the rooftop bar. Irene 下来，Irene 下。 Last time is Krung Thai Bank. Go Bayan Tree, Bayan Tree, yeah. Bayan Tree on top got one very very nice. I think it's the the famous the tree lights. Something like that, I think. Sky Bar, is it? Something like that. No ghost leh, I stay before at Bayo Sky leh. Maybe you haven't do yet lah. Maybe your 气场 very good. Maybe you got 大龙宫, your 气场 very good. You know your 大龙宫, you won't get gonna ghost on it. Some people won't see any ghost on it. No, if your 气场 not good, you very easy 碰到这种肮脏东西的. So you must wear 大龙宫 like means it lor. 白金刚舍利, nobody have, only I have. 来呀，还有谁啊？你啊，我眼睛很痛哎，怎么办啊？约 Alvin at Bangkok， 约 Alvin at Bangkok，Alvin at Phuket，Alvin at Phuket，I at Bangkok， 阿玉 at Chiang Mai，then after that, Jasmine at Ho Chi Minh。Hello， 林丽丽 ，Her name is very hard to read one。No，it's the same as mine。林丽吗？ 林丽 ，but hers not 林丽 ，so her name is like a 绕口令 ，you know 吗？Like a rhyme， 林丽。 Triple L. High energy, no stress. Yes. You want to 提升你们的磁场啊？你要带龙宫舍利子，真的没骗你的。那 I am Bangkok. I'm Thailand. Thailand 就是龙宫舍利子出产地，好不好？他们的三百峰的那个龙宫洞，三百峰的龙宫洞。 I have to that Zen Bai Jing Gang have. She's a very strong supporter, right? She everything also have 啊，she在。Her 磁场 not very strong， 输哈输哈。OK，
给他发一份，他出场那边爽嘞 ，at home 买定罗洛嘞。Shirley, all the 设计款哦 ，all the special edition what she have on. Oh, she take. She's a true supporter of Hong Kong Shirley. I tell you, like Evelyn Lim, this time around, is they wear already, huh, or they feel. They encounter, or maybe when they have it, when they 触摸到那个龙宫设计纸 then they will feel something different. They will keep on, will keep on 结缘 with other kinds one. If not, they won't 结缘 one. Don't have ready. Where's the eyedrop? Where?你是 Hello 乔丹，你是玄君。Hello 乔丹。我问他明天了咯，哎，我问他。Go you want？ 你买得一啦，我几多来得？已经帮你哦，一有地方送。对啦。Your hands dirty, don't touch your bra, exactly. He don't listen one. Yesterday also, I keep asking him to wear the glasses. He don't want to wear one. You don't anyhow say I'm not for talk you liao.There are many stronger silent buyers. You want tissue? You better be. You want tissue? You anyhow say I'm not. I told you that there are many stronger silent buyers. Okay, 没有啦 you're one of the very strong buyers. Of Long Kong Shirley. No more now. 哎喂，来布呢 ？Kenny Key 门在里面了 ，Kenny Key。Kenny Key 门在里面。Kenny Key 啊 ，Kenny Key 门在里面 ，Kenny Key。等一下啊、哦，找一下啊。Kenny Key, are you inside Kenny Key? 我给你们看个东西，你看见没有？你看 ，Bro, still got stock or not? 他 Instagram 找我的 Instagram 哎，他 message 我嘞 ，Still got stock or not 啊 ？The bracelet you wearing 啊？跟你讲，麦不要开玩笑哈、哦，我的红缨当头哈、啊，你看到没有？那弄 play 哈 ，very good one 哈、哦，医生，看到我哈、啊？我从头到脚哦 ，OK， 我没有什么带很多种龙宫设立，我只带那些哈、啊，我对他有感觉的，我只带那些哈、啊，我觉得我跟他很有缘的，我就带。Especially 那种 exotic 的，哎，龙跟你们讲哈、哦，我的这个 Zen 设计款哦，你们不要去别的平台看了，啊，别的国家平台全部没有了，我已经问 message 了。为什么呢？因为这是 Zen 设计款，就是属于我的，啊，没有我的 green light 哈、啊，没有人可以买的这个，他讲了，没事讲了。我们的设计款是独一无二，就是我们自己，他设计给我们的。他 based by 他很多年的龙宫的龙宫设立的这个 experience， 他懂哪一个设立纸配哪个设立纸，适合什么种人戴，需要什么种人需要他的帮忙，他就会配搭。你像 SQ 的设计款哦，三星号哈，是不是贵哈 ？Messi 姐那时候有跟一个顾客结缘到，那个顾客很黑。Sally Tan 哈，他的那个哈、哦、三星号，他的那个蝴蝶牌很少的。那蝴蝶牌是 Kuba Krishna 的，真的蝴蝶牌来的。另外的话，旁边全部是很黑龙洞，又有黑金刚，对不对 ？OK，ACP Gummy 要等一下 ，ACP Gummy 要等哦，好不好 ？ACP Gummy 要等，你们全部帮我刷一排 A 星，打 LNS 嘞。我看人数多吗？人数，你们的 comment 多吗？你要哪一个东西出来抽奖啊？不要，反正我们在泰国吗？我拿龙宫设立指数来抽奖啊？不要 ，steady 吗？你们打上来先，打上来先。你以为我很干？Stop rubbing already. Can see SQ design. She never bring. She never wear out because 她不会碰水。Yeah, cannot touch water. 她的不会碰水，她的。So I keep. I don't know got photo or not. Have. Got photo? Can show them. 她的那个不会碰水的 ，because right 哈、哦，那个进水的话就完蛋了。Yeah, cannot 进水。所以哈、哦、，SQ 设计款，那个冲凉的时候脱下来的。哎 ，Kenny Key 有没有在里面 ？Kenny Key， 这个你不想你要结缘哦，这个你们要不要？哎，前一个礼拜哦，有很多一直我 Zen 设计款 ，Zen 设计款哦。还有没有是谁啊？你会打上来是你们吗？前一个礼拜哈、哦，很多你们每次打上来哈 ，Zen 设计款 ，Zen 设计款。等一下啊，还有伟兄，伟兄要做什么？伟兄，因为伟兄在飞机哈、哦，是不是 on plane 啊 ？I think he's on plane， 他在飞机，。耶、yeah? ，这是他的设计款。哎 ，nice 哦。还没有。这个、the beats 吗 ？Show them the beats， 什么 ？That's all I have。哦，它旁边这边和 beats 才是那个厉害的，它下面哦，旁边全部是 beats 来的，它的那个 beats 啊，全部是那个黑龙洞啦、啊、黑金刚啦、啊，又有那个光明啦、啊，全部都很好的。它的是 super 的，是 Messi 姐自己设计给他的，还没有问 Messi 姐嘞 ，Messi 姐自己设计给他的。Messi， 你够飞。Is it Nicole Faye say what? You perm your hair, is it? Really what? That Chinese New Year. Yeah, you perm what?
No, that time Chinese New Year. Because my hair every time very straight mah, sibei thick leh, mah, what I talk about. Very thick one leh. Okay? 我的hair真的是很直的. Then after that, 我每次要style, 没有style的话很扁. 很扁啊, 很像爆, 很像那个 helmet的头这样子. Then after 过年的时候, 我去一个 salon, 我有看 Instagram 嘛, 那些 Korean stylist, 哇, 他们那些 Korean stylist 帮那些 customer, 他们的那个, 头发, 他们读那个 perm 啊, perm. 连他们那个 perm, 他们读那 slight perm. 我不说我的头发 perm 出来变成这样子, 我不懂为什么。 跟狗毛这样，很像他的狗的毛这样。 It's very rough, guys. Like the poodle hair, yeah, like the poodle hair. 没变黑的嘞。 My straighter my hair more jialat leh. You show this daddy photo. Okay. Show daddy photo. Okay, 你看 SQ 的狗。 哇, my leg cramp. Your leg cramp. I stand very long yesterday. But I read again, oh. Yeah. My hair design is inspired one. Inspired like a dog. Same color. Same color. Inspired by her dog one. Really same eh. My daddy hair smoother. Huh? Smoother. Yeah lah. My hair I must put conditioner. I don't know that I put conditioner more cute leh, you know or not? You should use mine. No, I put conditioner, my hair more cute leh. I never put my conditioner, my, at least my face look very cute leh. I don't know why leh. Like a dog hair. Bo pian leh, no choice leh. Hey, cut lah. I need to cut lah, slowly cut off the perm ends oh. 你看啊，这边全部是直直了，直直的。 I have good genes eh, no. I have very good genes eh. You realize my hair 我的发量很多吗? 我发量很多哦。 A lot of people say it's thick. A lot of people say my hair thick one. A lot of people say my hair thick one eh. 可爱的香槟狗发型。头发的狗毛。所以我看 LV 去泡他头发吧。 泡了哦, 有 volume 没派的。 不然不用一直烧头发，不然每天出门一定要烧头发。所以有时候没有时间的话，我现在可以出门不用烧头发了。我跟你讲，干那搞毛啊，来的 dog hair，是不是假的？不然只搞我一下好吗？Lily call you，Lily call you，SQ Lily。Hello Lily。他今天心情好。 不然很少出来跟我做直播了，他今天心情好，客串一下。Thank you. Yeah, fish more soup 呢。Show them. Yeah, showing them. Wait 啦，relax 啦。你不要唱。Loose。我问他味道都是懂啊 ，no good. 懂啊。Try. I try. Good. 丢走啊。你看味道 try 一下。你先尝尝。嗯。哎呀，你尝尝。I don't. I don't eat fish more one. Nice? Too watery. I prefer the fish more, but more thick one, thick broth. It's too watery. You go tell them. How much? 100 baht. How cheap? Don't want 150 one. Don't want 150 one. I think got crab meat inside. But I ordered the pad thai got crab. Why you order crab for me? No, the pad thai got crab. The pad thai got crab, yeah. I still prefer, 我还是最喜欢去那个 Pink's Restaurant. 我每次来泰国，我都会去那个 Pink's Restaurant 吃它的鱼翅啦，鱼飘羹啊。 Oh, that one nice. 它的鲍鱼饭好吃耶。你没有去过吗？ Pink's Restaurant. 它的鲍鱼饭很好吃的，它鲍鱼饭，它鲍鱼饭哦，就是很传统哦。我们爸爸妈妈每小时候煮给我们那个 ball view 啊，你们懂吗？ ball view， 妈麦，你们听过吗？那个妈麦的， 那个也是配粥的。以前我们小时候啊，妈妈每次拿那个给我们配粥吃的，你们懂吗？ ball view 啊， ball view。Okay， 我们来 Ping restaurant，P I N G
B-I-N-G, then apostrophe S. Is it called apostrophe S? B-I-N-G apostrophe S restaurant. I think 还有蛮多间的嘞, 有一间在 Sukhumvit. 有一间在 Sukhumvit. Oh, what is the Asok, right? Asok, Asok. Pink Shark Pink Restaurant Asok. Very good. 名字我在那边吃的，超好吃，你们可以 screenshot 下来啦，你们去吃。But it's not very cheap. But it's not cheap， 我跟你们讲先啦，不是很便宜啊， but 我觉得 reasonable， 好吃，这个好吃。锅底。它的 restaurant 很多明星去吃的。还有那个 duck web 嘛，还有 duck web 啦，有那个。螃蟹有那个冬粉，螃蟹冬粉，然还有那个什么啊 ，shark fin， 它 shark fin 好吃，然还有那个鱼漂羹，全部好吃，好吃。还有啊，还有个海参也是海参的，它是猫肚，全部是用这种的啦。I'm trying. Prefer Bovril now more, but last time contain beef. Now then suitable for vegetarian. 哦，以前 Bovril contain beef 啊，我不懂嘞。我也保镖不懂，我不懂保镖二楼好定地方嘞。所以那个他的鲍鱼饭哦，他小小碗的一盒，它里面有鲍鱼啦，也有蘑菇啦，然后一个盅一个盅这样小小盅的，因为它的味道是像保镖这样子的，它像米饭啊米饭吧，它是保镖的味道，很传统的味道啦，很传统的味道。OK 啊，你们买东西吗？你们买东西吗？反正我们来泰国了，对不对？正能量啊，正能量。正能量，我想问一个东西先。那时候在韩国哦，阿达不是有两条而已咯？泰国阿达不是有两条而已，他不是结缘完了咯，也不是没有了咯，对不对？很多人很失望哦，拿不到对不对？你说 actually 哦，在韩国的隔天哦，我就有货了嘞。我给你们看 message， 等一下啊，在韩国的隔天我就有货嘞，把头我留住嘞。我留到泰国，我跟我自己讲，我留到泰国我才拿出来买。给你看啊，在哪里啊？ Yeah, abalone porridge. 哎，给你看啊，你们看，你看啊，看到没有？我朋友要是我在韩国的7 April， 我就 Messi 吗？这个还有没有货？这个有给数量，就是给两个而已。要不要？大家已经卖完了，没有了，结缘完了，没有了。然后问一下，你看到没有？我的30个给你。对啊，他的30个啊，他自己哦的30个啊，他没有拿出来卖的啊，他没有拿出来结缘的哈、哦、，OK， 他留给我，所以那天啊，很多没有结缘到的话，你们想要吗？你们懂这个是什么东西来的吗？这个很珍贵的，这个 exotic 的，不 exotic 我不带的。不然说对我不带的，这个很 exotic 的。有谁懂这个什么来的？打上来。有谁之前跟我们龙宫社里只有接缘过的？打上来。OK， 蒙吉吉来，蒙吉吉。Marmite strictly vegetarian and barbecue is based on beef. 哦、oh, ，so if you are vegetarian, you take Marmite. If you barbecue cannot lah, barbecue is contain beef lah. Behind the mango looks nice. Oh, later you want try or later you try the mango sticky rice. Hey, anybody not know what is this not? 我给你们看近一点，看这个 OK。Does anybody know what is this? 知道打上来。等一下我做抽奖。白金刚设立跳出啊，很厉害、欸、全部。你看，全部龙宫爱好者，你看到没有？哇，郭杰也会哦，全部会嘞。你看很聪明耶，你们就是你们有听课有上课，你们有洗耳恭听啊。没有白白的，每次梅西啦、阿达还有我们呐、啊，每次跟你们讲解龙宫社里，没有白白浪费那个直播的时候跟你们讲解，你们还记得吗？这个白金刚舍利子，你们懂哦？什么白金刚、黑金刚啦，那个黑龙洞啦，你们懂那些全部的舍利子哦 ？OK， 都是不是名字，不是我们自己瞎编出来的嘞，它的名字全部是那些珠宝的。那个珠宝行啊，他们那些 expert 哦，给的名字哎，取的那个代号来的，明不明白？我给你们看哈、哦，龙宫舍利在泰国哈、
给你们看啊，龙宫舍利子哈，在泰国哈是很出名的，他们有这个书本的，你们看，你看见没有？它是在泰国这个三百峰的龙宫洞里面 ，OK， and 还有白金刚、黑金刚，还有那个黑龙洞那些比较 exotic 的，都是在它的龙头的洞，哎、okay? ，龙头洞里面才找得到的 ，OK， 你看到没有 ？OK， 什么是真身跳出？你看到没有？全部都是 OK， 龙宫舍利子哈，全部你看到没有？这些已经是真身出来的，真身出来哈。然后到一个阶段哈，如果它能量特别强了之后哈，它会跳出，然后它跳出来就变成这样子咯，对不对 ？The mountain is called Sam Yao Royal， 对 ，Sam Royal 很厉害啊你，你看到没有 ？Sam Royal， 哎，这些都是不同的舍利子，你看到没有？你看到没有？啊，有脑舍利 ，OK， 全部会剥壳，全部会增生的。全部会剥壳，全部会增生的，所以我跟你们讲，龙宫舍利哈真的是一个很好的东西。不然你看，我们每天来回一直带住它，我们每天一直带住它的，因为哈带上它的人哈，全部都会很有感。OK， 第一，你跟你的家人，这是我自己发觉到的啦，跟你的家人，跟你身边的朋友，跟你们身边接触的人 ，OK 的摩擦会越来越少，而且哈你会比较。心平气和啊，的去沟通，真的心平气和去沟通。它主要哈、哦，龙宫舍利子，它是一个能量矿石哦。OK，it's really a really all 能量矿石，在这个三百峰的这个龙宫洞在泰国的。OK， 他们以前就是因为有很多几百个那个百多个那个高僧在那边每天在龙宫洞里面念经，然后啊，在他龙宫洞里面哈、哦、的这个矿物石哈、哦、矿石的 ，it's believe 啊 ，at least that's the not believe 啊。Helps you with your blood circulation, okay? Helps you with blood circulation. And 真的，那时候我们在台中的时候啊，没有我们那个做那个实验哦，就是我们的那个检测你的血液会不会流通哦的那个 microscope 照我的那个指甲的。我不懂谁有在那个直播看到那个实验，是用在我身上。然后我们就把那个血色粒哦放靠近我的手了之后哦，它的血液就开始流通了嘞。The blood can flow faster， 就是帮你们促进血液循环。你们哪两个龙宫舍利子的原矿哈、哦，把它放在一起的话，你感觉到它的能量的，它的 repel magnet repel 的那个能量这样子的，明不明白？啊，所以很多哈、哦，我们的就是有跟龙宫舍利子结缘过的朋友哈、哦、，OK， 很多他们戴上了之后啊，不只是像我这样子的感觉，人与人之间相处会越来越好。他们也讲感觉到他们主要是气场变得越来越 strong。真的，所以什么东西会越来越顺。主要为什么我的这个Sensor这款哈、啊，从那天 Messi 给我到今天，每一天我都带住它。我不管哈、啊，去到任何场所，我一旦忘记带着它的话，甚至我都会叫拉拉木去我的家拿。家拿了之后哈、啊，还把它送到我在的地方，要是不带上这个我的Sensor这款。一不带上它的话，我觉得很不自在。第二呢，带上它的时候，我觉得很舒服啊，我戴上真的很舒服。And everything I do is more smooth， 我做了什么东西越来越顺，真的越来越顺，我没有骗你的。我自从啊，我跟你讲，我每年真的是豪宅来的，我每年真的是个衰季来的，我做什么都很衰的。OK， 所以那时候 Messi 姐就问他嘛，你有办法弄一个我偏财的给我吗？让我东西做得一帆风顺嘛，可以让我真的大转运的嘛。然后我是随意那时候在台中跟他提起而已。他就没有现场给我哈，他也没有跟我讲他要给我哈，是下一档他从台湾来到新加坡做直播的时候 ，OK， 在我做直播之前他就拿出来啊，现在这个我送给你，我就看了，他就讲这个是专属送给我的这个Sensor计划的。到目前为止啊，我们这样做那么多场的龙宫直播哈，说吧我们结缘的应该是有140多条而已 ，OK， 而且你可以去看任何的国外哈、啊。国外啦，国内现在目前国内龙宫舍利子的做直播的，我说法还没看过有别人在做 ，OK， 连拿龙宫舍利子国外的哈、啊，他们都不会有我这设计款的，根本不会有的 ，OK， 这个是 Messi 姐设计给我的，他们跟那些国外直播平台合作也是不会把这个给他们的，所以你们在别的地方也接缘不到的，明不明白？甚至有些 customer 哈、啊、都一直 PM 我哈、啊、message 我哈、啊，甚至我们每天在韩国做直播的时候哦，都有很多 customer 一直在。啊，那个 PM 那边啊 ，comment 那边哦，打上来有没有我这设计款 ？OK， 所以这个设计款我跟你们讲的东西哈、啊，给你们看啊，我不懂谁还没有兴趣想要 ，OK， 我这个Zen设计款，同样的想要的，我还是一样会送你们那个血色力原矿，还送你们那个一根的法色力，好不好？
可以送你们那个法舍利，还送你们那个雪舍利原矿，好不好？尤其是老人家哈、啊，老人家我跟你们讲，老人家哈、哦、，OK， 他们行动不方便啊，还是他们反应比较迟钝，还是他们的 decrease in mobility 的话，法舍利很好嘞。法舍利哈、哦，你跟他们放在身上盖住那个法舍利，还是可能放在一个瓶盖里面哈、哦，跟他 lock 起来，戴在身上。法舍利它不会 increase in 你们的 mobility， 它是 increase in 你们的 mobility， 真的。OK， 我问你们，快点，这个 Zen 设计款的有没有谁要？想要打想要。我看有几个人先，不然我就是直接哈、啊，不要，我不要开阔了。有谁要想打？有谁想要打想要？我就不要开阔了，好不好？等一下啊。最近我做抽奖，那个龙宫舍利子的那个乌龟哈、哦，龙宫舍利子的乌龟对不对？你们现在每一个人帮我按 like， 你帮我分享三次去你们的个人主页，分享去各大群组，再全部帮我按 like 一次。龙宫舍利子的乌龟，我自己拿一粒 ，OK， 拿一个出来送，那个价值200多300块的，我拿出来送。反正今天在泰国嘛，对不对？来到泰国介绍你们龙宫舍利子 ，OK， 给你们强强的正能量，好不好？ Need to wait how long for this? Let me tell everybody 哈、huh? ，OK， this is a last minute request。哎呀，一算，送给你们一粒，好不好？送给你们一粒啊！放心的 ，Ben don't worry， 莫继续 ，don't worry，OK，、okay, 给你看啊。是因为哈、哦，这个 Kenny， 你看到没有？他在 Thursday message 我。我就 asking waiting for them to check 我 update you all soon， 好不好？所以是 Kenny 问到我，所以哈，我今天早上哈，看到没有？我今天下午哈，我就问 Messi 嘛 ，OK， 我就问他这个东西哈，可不可以帮我问他的助理有没有办法做出来？因为他之前跟我讲哈，是这个红灵谷的话没有货，因为红灵谷的原矿没有的。然后哈，我就问他这个也是有没有 ？OK， 这个是那个财宝的高频的嘞。这财宝高频的，那是我跟阿达做直播，在阿达的平台的话哦，秒杀哈、哦，不到不几秒而已哈、哦，全部完哈、哦，全部结缘完哈、哦。OK， 财宝设立哈，然后啊，你看到没有？你每天在找我要鸿运当头，我今天早上跟另一个直播台调回我之前发给他们的红灵古珠，我拜托他先退给我的，可以做20个。百年哈，我跟你们讲个东西哈，他讲20个。然后他的助理哈、哦，等一下啊，小齐在哪里啊？小齐的 chat， 然后他的助理就打给小齐阿大的老婆，你听。OK， 你那个设计款啊，最多只卖15条哦。那个他们的小玉刚刚跟我说的。小玉就是麦西姐的助理，说哈、啊，他们跟那个，对的啊，他们跟那个另外一个直播还调回这个，因为现在是这个没有。他的这个红灵谷的，哎，珠子没有货 ，OK， 所以哈、啊，他们就跟别的那个台湾他们的别的直播台调回来了之后哈、哦，他最多只能做15条，他以为是个做20条吧，只能做15条而已，这个是 based by request 的，因为我们起涨直播，我跟你们讲的，我可能就没有这个红印当头跟你们结缘了，因为哈、啊，真的是没有。没办法就做出来的 ，so by request every customer 一直问，我就要求 Messi 说可以办法做给我吗？想个办法好不好？我就不要让我们这顾客失望嘛。说他讲最多只能做20条，原本是20条，把现在小玉打给小七跟他说只有15条哎，我那个 15 啊 ，OK， 我的这个还是一样给你们这个优惠哈、哦，好不好？就是不是优惠啦，是额外附送你们那个血色力原矿，它有个底座的，你们看过吗？那个 blood relic 哦，血色力的底座，那个可以把它放在你们的财位，可以把它放在你们的床边，然后我会再附送多一个法色力 ，OK。我的 Zen 设计款，我跟你讲，我直接在 MV 上扣给你们 ，OK。我不懂 Kenny， 我不懂那个 Kenny Key Brother 有没有在里面哈、哦？如果你在里面的话，你要赶快去抢单哈，去跟他结缘哈，因为我跟你讲，我的设计款不像他们每次卖那个，每次介绍那个别的那种maybe 财宝设立啦，还是可能别的手珠，一直会有它的原矿在的。我的会比较难有，因为这是设计款的。别的平台你们去找是找不到的。出发新加坡我还没有看过别的平台是在介绍龙宫舍利子。把你讲台湾、马来西亚可能你有看过，反正我跟你们讲是不可能有我这个 Zen 设计款的，不可能有的，好不好 ？OK 啊，我的 Zen 设计款的龙宫舍利子，这个鸿运当头，我们的名称叫鸿运当头。你们要的话，
只有十五条，我相信十五条真的没办法弄多给你们。OK， 前几场直播我一直跟你们讲了，没有，真的是没有。OK， 韩丢我真的 customer 翻到我北大海，我早上就在问 Messi 说，我已经问他的第四次了。第一次在韩国我问他的时候，他讲真的阿仙做不到给你，不是不要，真的没有那个红灵骨。但如果说那个白金刚的那个哈，他讲他自己拿他自己的三十个给我，但我没有决定说要在韩国卖，我是打算说在泰国的话，泰国开直播跟你们介绍，有谁真的想要你们才结缘吗？所以这个东西哈，这个我的红缨当头的话，是问了第四次了之后，今天包括今天早上，阿弟还是北大喊我了啦，阿弟他不是为了我啦，阿弟，他是为了 SQ。而且他是为了 SQ， 你看跟他晒他们女孩子这样子看啊，我跟你不好，我给你一条 SQ 对我比较好，我决定给他二十条，他是跟 SQ 比较要好啊，所以说我是托 SQ 的福才有办法拿多十五条，不是二十条啊，十五条而已啊。 OK， 你们手脚要快啊，因为我自己本身的设计款，你从那一天 Messi 给我到今天的每一场直播你去看，我风雨不改，都会一直带住他的。真的，你看啊，我会忘记带我的 bracelet 啊。You can forget his watch. 我的卡地尔啦，Hermes可以不用带了。Okay, forget my watch. Okay, but I must wear this one out. You know, I feel very uneasy. And this thing really gives me a huge change. Okay, not only in my luck, also in my everything I do. 真的 everything. If it's not good, let me tell you lah. Okay, if it's not good lah.Okay, I cannot force you. If you believe, you can get it. Because Long Kong Shirley is a very renowned thing. You go online Google can check it out one. But the problem is right, huh? 为什么我们的设计款，我们的Long Kong Shirley纸全部雕刻出来很漂亮的，是因为国种。我跟你们讲，你们来泰国哈，一般都有办法找到Long Kong Shirley纸的话，第一哈 ，OK， 可能是便宜货 ，OK， 就是低品牌的、低单价品牌的 ，OK， 不是那种 premium 的。第二呢，他们全部的 relief all 都是很丑，不是丑啦 ，it's a very very。Not very aesthetic. OK， 因为我们的全部都是有专门叫雕刻师傅，厉害的专业雕刻师傅哈、啊，去雕刻出来的，做成乌龟，做成圆球去抛光的。如果你去看啊 ，Relief All 原本都是很丑陋的，都是一个 not aesthetic 的，所以你们外面真基本上是找不到我们做设计款的，好不好 ？OK。Really, even Song Kwan, right? I think don't wear. I scared later he lost it, right? He said he'll feel very uncomfortable if he don't wear. Yeah.And the other thing is that, let me also explain to you, if it's not good, if people around me don't see a huge change in whatever I do, Wei Song, James, Ah Yun, even LV starting, 他不怎么带我的设计款 ，until 有一天给我看到，给我抓到，周末你带我的设计款，你不讲我的设计款不好咩？没有啦，带了，带你的啦，你的不错，你的我没，看你带了我没，明明也有带，这我设计款。基本上啊，我身边的人全部都在带。My father also, my mother also. My mother one heaven it. My mother still doing because her one right is 叫老师特别设计给她一款的。所以我跟你们讲，我的这个红缨当头的设计款，我跟你们讲解一下。这个是红灵骨设立 ，OK。这个是牙骨设立，这个是老灵骨设立 ，OK。老灵骨虽然是三种不同的设立值，这个是 super for boosting luck 的 luck wealth abundance of luck wealth 正财偏财大转运。讲真的，你这次你最近真的是走狗屎运，真的很差，不妨这个带上去，它真的在2024年让我真的一个大转运，真的很 big difference I can see， 真的嘞，看啊，我遇到很多好事情嘞，我呢要 start until now 嘞，不要讲眼睛啊，眼睛这个是给发蓝的啦，因为我是自己去碰水啊，去玩水嘛。But then after that, he said, everything I do very smooth, very smooth 哎，明白吗 ？OK 啊 ，Amina。你要订哦嘞！我跟你讲，改那个黄德地哦嘞，不会二十条啊。A3+1 啊，有送你们法色利，法色利他们在台湾都要差不多400块新币哦。雪色利原矿啊，送你们那个雪色利原矿，包括那个底座的 ，OK， 它可以当做白色的。一条这一条的话，跟之前的价钱一样 ，OK， 我们今天的价钱一样，568。OK， 你们要的话 A3+1。A3+1 只有15条 ，15 pieces only，15 sets 啊 ，15 sets，OK、okay?。过了今天啊，你不要在 the next 短时间啊，再吵我问我啊，有没有红缨当头？你在你的手上戴着那个有没有？现在有没有货？我要结缘，有没有结缘？没有了 ，OK。It's very hard to get， 我可能改次还会有，把改次还需要一直波罗嗦 ，Messi 姐了，啊，那他们呢 ？OK 啊 ，A3+1 啊 ，A3+1 啊。H plus one 啊，这样子啊 ，H plus one 啊，有啊，发射啊 ，comment 啊。
假旁边卡住了。Amina 冰呢冰不冰啊 Amina 不冰啊 Amin 像在搞摸的吗还是在冬天的像在搞摸冰up了 A3 啊 Malaysia 哈Malaysia 我跟你讲什么 Malaysia 的你们照加单Malaysia 的你们照加单 Malaysia 你们照加单价钱挡 street 就对了 Malaysia 的你们要你们照加单为什么 Malaysia 平台根本不会有这个设计款的 Malaysia 平台根本不会有这个 Zen 设计款的所以 Malaysia 要的你们照加单 A3 加1我想办法把它送过去你们的家好不好 Malaysia 要的话你们照加单不然就是叫我的 admin 回 Malaysia 的时候哦，就拿回 JD 看你是住 Malaysia 哪里啦我叫他帮我先登那个运输好不好我这个 Zen 的那个设计款啊你们真的啊要去跟他结缘他 OK 不要再问我几时有没有了因为过了今天真的没办法再给你们凑数量了凑数量了好不好 A3 加1啊 A3 加1啊好不好 A3 加1你们不要在后面那个关键字先哈你们不要在后面关键字先你叫我来抽奖好不好雷德你们后面看关键字一直卡住 hang 哎对啊这个财宝设立高频财宝设立高频这个不是低频的我忘记拿那个低频的出来的有没有啊还忘记拿这个哈财宝设立项链财宝设立项链那个吊坠掉了也掉在你们的那个财宝设立就是宣布之前有跟我们结缘过那个手珠嘛对不对这个是最近他们才做出来的财宝设立项链这个最近才做出来的这个是高频为什么呢因为你们收到的全部都会有这个鱼子的你看到没有鱼子啊鱼子设立再加上财宝设立它是混合的有可能会有白金刚也是在里面所以这是高频的你看到没有 Messi 姐哈、哦、有发简讯给我他跟我讲啊你看到没有你看啊只有九条真汉存的是什么圣存的要请珍惜只有九条哈、啊、这一个哈、哦、跟之前阿达介绍的另外一个不一样因为阿达的还有介绍那个高品的还有另外一个是普通的那个财宝设立的那个项链这个 necklace 我们叫 necklace 好不好 OK 这个里面看它的纹路有鱼子的 OK 有鱼子哈、啊、也是有这个就是财宝设立里面也有那个白金刚我跟你讲这些是好料我都带身上的这个是我自己跟阿达那天拿的我自己跟阿达那天拿的懂吗这个今天早上我就刚好咯我想到嘛每次放在 bag 里面的我每次放在 bag 里面的所以刚好我是看到我想到A1这个可不可以拿来结缘我就 Messi 看这个九条诶你看到没有他整个家里的龙宫设立的那个 collection 哦只剩下这个九条而已在他的手上了 OK 所以这个你们不结缘啊这个是高品来的啊高品啊 OK九条啊财宝设立啊财宝设立是 abundance of wealth and luck 的财宝设立好不好我的 short 12表剩下 last 3 A3 plus 1 last 3啊所以你们还没有结缘的朋友赶快去结缘它 last 3啊 last 3了我真的只有15条真的只有15条如果说过了今天的直播啊15条走完结缘完了之后啊你后面去 PM 我的 Amy 问我 Amy 还有的话啊我 Amy 我卖到给你的话我就乌龟王八蛋好不好 OK 两天后三天后一个礼拜后你问我 Amy Zen 的设计款有没有货我跟你讲我Admin 一定跟你讲没有的因为这个是我自己拿主意的根本不会有的诶田总进来了田总你又有黑白美没事哦没错嘞喂啊我不 conditional 啦小探险没黑阿狗没人多没人阿狗阿狗来剩两个诶这个你们去抢啦这个你们去抢SQ go away 哈 SQ only way her 啊 she very actually 哈 to be very honest 哈 also want his one 欸你喜欢第三啦 yeah but you don't give me no it's selfish one she got the 设计款 and strong enough really I want two more powerful you only wearing one 啦 I like this one ladies wear 欸 you like meh yeah yeah can you gamble 吗 gamble 欸 I think 我 gambling only but I think 他的那个我跟你讲麦讲他的那个 SQ 设计款3000块那个哈 OK 那个已经是Premium of the premium 了那个哈带就够了 那个根本弄不到的那个 premium of the premium of the premium of the premium 了 actually Messi don't even want to sell that design、啊、Messi 根本没有想算要卖那个 design 的要接那个 design 的那个只有现在目前的新加坡、哦、整个新加坡有两个人我觉得全世界啦只有他有
还有那个 Sally 蛋油而已。Sally 蛋跟 Messi 姐姐约3000块，那个真的。彩宝色粒平光吊坠，高品的，有鱼子色粒，有彩宝色粒，有可能你们会拿到白金刚在里面掺着白金刚的。这个 M02+1， 准备了没有？M02+1 啊 ，OK， 这一条328，要的赶快去抢，九条而已 ，Messi 姐手上拿了9条而已，没有了。之前在韩国不是你们全部那个秒杀，不能在几秒内哈，全部结缘完了。后面阿达不是打去问，真的没有的，这个是他自己的 ，OK， 他自己本来要留住的，你看到没有？仅存的要珍惜，所以你们有跟这个结缘的，你们一定要珍惜，因为这个真的没有了。你会拿到可能是四方形的 rectangular shape， 可能会拿到不同形状，因为全部是它的原矿来的。你看到没有？全部有掺着白金刚，你看到没有？白金刚、鱼子、财宝，白金刚、鱼子、财宝三个都有在里面。因为那个低品啊，那个 normal 的财宝色粒吊坠的话，单单只有财宝色粒而已。因为他们整个 release all 出来的时候啊，有些部分是有掺着白金刚还有鱼子的话，他们就把那个部分割出来做高品，另外一部分单单只有那个财宝的话呢，他们来做低品 ，OK， 来做 normal grade 的。这个只有9条而已啊，这个只有9条啊 ，M02+1 啊 ，OK， 我跟你们大家讲先哈，我会叫 OK， 我们每7天，我们做龙工啊，每7天我们会总结。每7天过后总结了之后，我们都会走空运，全部我们会走空运，我们不走海运的。所以这一次呢，你们今天下单结缘了之后啊，应该是三个礼拜好不好？三个礼拜哈。The free 法色粒不 wear 哈 ，The 法色粒哈，我教你们可以放在你们的 bag， 或者哈，你去买一个，我买了。Can. Oh no！ You know the football player？ 你们去那个哪里？我的猫啊，不是我的猫，福禄寿，你们去福禄寿哈，你们去买这个 K 星，你们去福禄寿，你们去买这个 K 星 ，OK， 买他的 K 星了之后哈，你把他的法色粒放在里面，你跟他关紧，你放一杯 ，This is what people will do， 你去福禄寿哈，他的佛牌店哈，你去买这个 K 星，买他的这个 K 星哈 ，OK， 买这个 K 星啊，深色几款 last one， 赶快，深色几款剩下最后一个了 ，last one 了。A7 Plus 算了，深色几款剩下最后一个了 ，A7 Plus 算了，最后一个了。你们还没有结缘的朋友，赶快去结缘了 ，A7 Plus 算了，它最后一个了啊。OK， 这个哈、哦，你们去买它的 K 星啊，买它的 K 星啊。哎，这个只有9个而已了 ，Amin 做完了没有？结缘完了没有？这个只有9个呢 ，Nine only。还有 K 星。还有 K 星。M01 啊 ，M01 Plus One。我说 M02 不是 M01 M02 Plus 1 M02+1 M02 sold 7了 last 2来，这个是它的高品来的，特别漂亮。No it's all random one. Sometimes you get rectangular one. Sometimes you get the shape. The shape is curved in curved out one. But the most importantly ha, the 高品 right and the 另外一个品相也是一样，财宝色粒的那个吊坠哈。另外一个的百多块的那个很像是普通财宝色粒而已 ，OK， 就是 similar to 我们的 bracelet 那个财宝色粒的那个 bracelet， but then 哦，我们这个是有鱼子的，还有白金刚的，啊，所以你们收到全部是随机的，但是全部都是高品来的，明不明白？全部都是高品的。How much is the white one in the bottle？ 你们要买吗？这个我留住了嘞，因为啊，现在我30个嘞，宝贝来的，这个30个宝贝的 ，Messi 讲他拿他自己的给我嘞。他讲他拿他自己的给我的，宝贝来的，快点 M02， 快点跟他结缘完哈 ，M02 还有谁要的？赶快跟他结缘完 ，M02+1，这个厉害咯！我跟你讲，我每次啊，阿达他们做直播，麦奇做直播啊，我会去挑他们的东西的挑，我会找 exotic 的，找那种很珍贵的，你像这个，我挑阿达的整个 collection， 然后每次带去出国那个 collection 啊，全部我看不起眼的，我全部的人 doesn't capture my。There's a capture my notice. Everyone see him coming, they will avoid him one. Like a rat, fine. This one. The moment I see this one, I straight in take already. Because this one is the 白金刚 leh. You put your back. 白金刚跳出 leh, this one. You know how hard is to have 白金刚跳出 or not? Because 本身白金刚设立 okay, 黑金刚、白金刚、黑龙洞、
This one 他们全部在三百峰的龙那个龙宫头龙头洞里面才有的，而且它这些的原矿是越来越少，是比起其他的舍利子还要更少的。所以这些原矿外哈，有是他们有吧？你要等它真身跳出来。喂，你们有没有发现到哈？我们每次做直播，为什么哈阿达的手啦、Messi 的手啊，他们都会盘着那个舍利子，他们都会在家里有个舍利原矿。那些在家里的舍利子的原矿哈，有自己真身跳出来打上来。每一次我们做龙宫舍利的直播，很多 customer 都会讲的，他们晚上睡觉还是某一天啊，他们把他的龙宫舍利子把它放在床边，连突然哦有一天早上他们起来看了，哎，为什么他们的床旁边那个舍利子原矿哈、哦，他那个原矿 relic 哦，放在那个那个做那个什么那个底垫上面的时候哈、哦，旁边有一粒一粒小小粒的，那些不要丢嘞，那些是很宝贵的嘞，因为你们那个能量强的时候，它就会增生，我上次 grow。过了之后它能量圆满的时候它就会跳出，就是这样子跳出，所以里面全部是满满的 OK， 全部是能量圆满的，满满全部能量圆满的，你 know to collect 啊，它这个白金刚跳出特别特别难的， it's very hard 的，意大利这样子的白金刚跳出都已经很贵了， very expensive， 其实 your bracelet really very nice， let me try， 你越戴越顺的。 Emila 帮我 check 一下剩几条，really really change a lot, really change, there's a difference, really change a lot. I mean, left how many message, 你看一下咧，你看爸爸咧 message 啊，爸爸 after I get the Zen design 的龙宫舍利， the highest score was 5, I got 4 prizes, it allowed me to get high bonus and higher increase salary. 我的爸爸的这个、啊、里面还有放那个我爸爸的那个红印当中里面还放了 Gold Abacus， 它里面放 Gold Abacus 那个金算盘，明明去帮他加进去那金算盘的这个 A3 加油，不懂事还有没有啊，你们可以 try 打，要我的 Zen 设计款的 very nice. 外面真的没有的，不了外面不行，不行，不了、nice. I mean... 除了跟我们公司的平台，包括 Messi 姐她自己也不会介绍，她也不会拿我的设计款去介绍，因为她讲这个留给你自己去介绍，对不对？这个的话、啊、你不用去想去找马来西亚平台、台湾平台去找了，根本没有的，根本没有的，真的 ，OK， 好不好 ？You have to own that experience. You have to own that experience. Yeah, after you wear, actually you experience one. If you believe it, definitely you experience something. OK， 我没有强迫你们啊，我没有强迫你们，好不好？我也来多一次啊。这个是我们的财宝设立的吊坠。所以你们目前有在戴财宝舍利的那个手珠，再加上它的吊坠，我跟你讲，更加的好，更加的强，我没有骗你的，好不好 ？OK， 财宝舍利吊坠 ，No， you are seen Malaysia one right 哈、哦，我们没有放 3.5 嘞 ，Follow the current rate 啦。No， 不是，或是我们的 Malaysia 的，我们再 check 啦，我们知道。那些马来西亚朋友下单的话，我们 check 那个 rates 啦，你知道 ，OK， 我们不会是过百他的 actual rates， 我们会给你们，有点 discount 好不好？有点 discount 他的 rates 啊。喂，等一下子啊，好不好？所以这个我重复啊 ，M02+1 OK 啊，这个很多人在问了啦。Messi 讲 ，Messi 拿他自己的收藏30条给我 ，OK， 这一个哈、啊，他们早期原本要节约的价格。是300多块的，真的，我没有骗你的。原本要节约的价格300多块的，是要为了要让更多人有机会机缘到这个白金刚舍利 ，OK？ 因为白金刚舍利子比较稀少，比较稀有，而且它的跳出很难才找得到，很难才有办法真正跳出。所以为了让每一个人有机会拥有白金刚舍利跳出，他们那时候决定说要给全部一个优惠价去节约它。所以我今天的30个，我也是一样给你们这个优惠价去结缘它，因为哈、啊，我跟你讲哈、啊，阿达那天只能拿2条出来而已哈、啊，不到 one second 全部抢了。今天这个的话 ，W1+1 ，OK， 白金刚跳出真的是很贵的 ，OK， 真的是很贵的，而且是 very very rare 的。今天你们要的话 ，W1+1一个188，一样的那个优惠的优惠价格跟你们结缘。OK， 结缘价啦，我们要结缘价好不好 ？OK，W1+1188，OK， 结缘价W1+1188，你们赶快去抢嘞！
因为真的这个哈、啊、不是我随时要都有的嘞，啊，是因为 SQ 跟 Messi 的交情，他才拿他自己的那个收藏的出来嘞。原本他们这种 collectors 啊，他们的好品他们很少会拿出来的，只是有时候心情好，还是有时候啊顾客观众要求有 support 他们就拿一两个出来结缘嘞。他拿30个给我嘞，OK， 我跟你讲，你们现在不要下单的话，你要看重播哈、哦，我还没有走完的话啊，等一下一定很多看重播的会下单的。有很多看完重播会去结缘的 ，OK， 我是酷的，你说。Yeah, I really thank her. I really thank her. 是的，这一个的话 ，188 哈 ，two weeks to 3 weeks， OK， give us three weeks， 7 days to consolidate everything for them to go and do， 因为他这个，因为我的这个 Zen 设计款的哈，他是要去调那个红岭谷的货。和红岭谷的珠子过去他那里，然后他们要自己去串，自己要串一下需要一点时间，所以7天给自己7天，给我们7天，然后我们发空运一个礼拜，然后到我们的货仓我们要 sold out， 我再发给你3个礼拜，好不好 ？Three weeks 啊，不会定 four to six weeks， 你们放心 ，you will not take four to six weeks， OK， maximum three weeks 而已， OK， 我们现在龙工每7天我们就会 consolidate， 每7天我们就会发货，好不好？所以我们全部会走空运的，3 weeks plus minus 白金刚跳出咧，我跟你讲哦，你自己拥有一个的话，你拥有多一个更好。有些人带2个的咧，白金刚跳出，你可以帮你的家人结缘也是，你们懂不懂？帮你的家人结缘，因为白金刚跳出不是每一次都有的。你们看，白金刚跳出不是每一次都有的，特别稀少的。OK， 黑金刚跳出我也有咧，黑金刚跳出。It's really really super hard to get.白金刚跟黑金刚他们不同的跳珠啊，你懂？以前啊，第一次我去 Messi 家哦，那个去他的家，他不是有很多龙宫舍利子哦，对不对？你懂他的白金刚跳珠那时候才有几个而已嘛，也有很多个嘞。他们是要等到时机 ，OK， 连他的原矿成熟了，抓原他的原矿圆满的时候，才会真正跳出来，他们才收集的嘞。你懂不懂？下一次他的原矿我真正跳出也不懂几时了，可能一年后，可能2年后，是要看白浪的，看白浪，看白那个缘分的，懂不懂？可能2年后你们看我的直播了，可能也没办法结缘了。我带白金刚跟黑金刚，你看林嘉诚，白金刚跟黑金刚，我给你看黑金刚啊、哦，好料全部带住的，好料啊，好料。Like greedy pig 啊、hey. ，carry everything。你们买黑金刚 ？What？ 你错吧？我那边啊。这边好啊，你那边好了啊。Here。No， 不会算 ，the black one。Basket. Oh, I think you're bringing out. I think you're bringing out. I think it's on the table. It's on the table. Basket, yeah, that one. On the table, you want me to find it? Don't need. You need a picture of it. Hi, friend. This is very nice, isn't it? By Xin Gang. How many wear back, eh?It's so sweaty. Yeah. W1 plus 1. W1 plus 1. 白金刚跳出。欸，我今天全部拿是 exotic 的嘞，你们懂不懂？我今天全部拿出来是 exotic 的嘞，不是一般般。我们每次介绍龙宫舍利子嘞，这些都是高品，而且是比较稀有、比较稀少的嘞，比较 rare 的嘞。每次我们拿出来啊，可能舍利球啦，还是可能是那种老舍利原矿 ，OK， 可能那个血舍利原矿是比较多的 ，OK， 也不说不好，是比较多的。也可能我们每次介绍那种可能财宝舍利手珠，是比较容易拿得到的。本来财宝舍利这个 M02 的很难拿，因为你要懂，我再跟你们讲解一下，财宝舍利 ，OK， 你们去看这个，我不懂有没有这个我 send 给 Alvin 过。等一下啊，我先给 Alvin 过这个，我一去学校喝这个杯子。下啊，我给你看啊，我先给 Alvin 过这个，啊，来你们自己看。还不懂龙宫舍利子的朋友哈，你们自己看。OK 啊，一下子啊，你看到没有？这一个就是财宝舍利，财宝舍利，它就是从这个原矿啊。OK， let me take this thing out. Wait,
来，从这个圆框拿出来这个，你看到没有？但是以前你们戴的手珠，它单单只有这个财宝色粒，你看到哈？财宝色粒，看他们讲解佛财宝色粒哈。等一下啊 ，bracelet 好像没有了 ，bracelet 没有了，财宝色粒 bracelet 也没有了，会不会蒙啊？会不会蒙？因为哈、哦，财宝色粒是象为了恒纳十方财，所以称为财宝色粒。你看到没有 ？OK， 这个就是财宝色粒的。然后啊，你看啊。牙舍利，牙骨舍利，这是我的红缨当头这里，这个就是牙骨舍利，你看到没有？牙骨舍利 ，OK， 黑金刚啦，这些看到没有？这些就是那些哈，我跟你们讲，2023年、2022年呐、啊，龙宫舍利子哈、啊，被称为 as 一个国宝来的，被称为 as 一个 very expensive 一个 jewel 这样子的，你看到没有？灵骨舍利、跳出舍利、财宝舍利、牙骨舍利。佛眼舍利、舍利花、鱼子舍利，所以你看到鱼子舍利哈、哦，这个里面它就是有鱼子舍利，看到没有？鱼子舍利 ，OK， 跟财宝舍利，有可能你拿到那个话是会有白金刚，我给你们看啊，可能那个你们拿到是白金刚，一下子哦。所以你看到没有？这些舍利子全部在300峰的龙宫洞，有百多位高僧在那边以前在那边念经的。哎，龙宫舍利的传说，你们这些资料你们要可以发给你们的，你看到没有？这些就是他真身跳出的，原本龙宫舍利子的原矿全部是这样子的，那么全部是这样子的，你看到没有 ？OK， 财宝舍利啦这些东西，所以啊，龙宫舍利子哈、哦，他们在很多国家的那个珠宝杂志里面，包括香港、台湾珠宝杂志里面，有被称为 as 一个顶级的一个珠宝来的珠宝系列。OK， 珠宝系列 ，OK， 所以这个东西其实很珍贵、很珍贵、很珍贵的。我太太戴的财宝舍利手串，几天都跳出来，你们看到没有 ？Max Bo， 他太太他戴了财宝舍利的手珠，你们基本上全部你们有跟我们解约过的龙宫舍利子，不管手珠也好，吊坠也好，原矿也好，如果说你跟他的能量碰撞了之后 ，OK， very compatible， 你的本身的能量越来越强了之后，你戴着的。OK， 跟你们相处过的那些龙宫舍利子啊，他会真身跳出的，因为他的能量圆满了，你们明白？圆满了之后，他会真身跳出来，就像这个，这个是里面是满满的能量，满满的，因为它已经圆满好了，全部掉出来了嘛。I'll open this one 哦。黑金刚有没有人要啊？黑金刚是个哦，这个就是黑金刚哦，来，这个就是黑金刚。黑金刚它的跳出大力了，哎，这个是黑金刚，一定有很多，包括林嘉诚大哥已经有结缘过了黑金刚，看到没有？黑金刚跳出，所以我跟你们讲了，真的 ，OK， 尤其是我的这个 Zen 的设计款 ，OK， 不是每次要我们都有了给你们 ，OK， 可能几个月后可能有机会还会有 ，This not replay， 备份了 ，This not replay， 你看 ，I'm Bangkok right now，Bangkok， 这个不是 replay 的 ，replay 的。不咯，你懂真正厉害的人哈、啊，他会拿两粒哈、哦，两粒黑金刚哈、啊、放在旁边，连一粒白金刚的放中间，这样子，他们买那种multiple chain 的 multiple chain 的哈、哦，白两个黑金刚掉旁边，一个白金刚掉中间，有些人这样子做的，真的，你有黑金刚跳出，又有白金刚跳出，我跟你讲过。没大顶啊，真的没大顶，你看到没有？很多珠宝杂志了，你看过阿达的直播吗？我们的珠宝杂志里面都会写什么的地，不没有弄弄弄的地，不拍玻璃，拍玻璃，拍玻璃，拍，啊小心啊小心。No, 地也是算。你说你的地是 Korea 的 ，Korea a lot sell already 的 ，no have already， 你 just， yeah double check first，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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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但是 double check is amount for the D correct， 对 ，double check， and a lot people ho, after when they did 龙宫舍利子了，说 what they will actually feel 啊 ，felt 啊 ，what they will feel right is that 哈。They have better sleep every night. Okay, you significantly reduce their sleeping problem.
you know, even start to extend you place his 手珠啊 around his head, and then when he go to sleep, 懂不懂？你看伊比利嘛，很多有结缘龙宫舍利子的做哦，他们晚上啊睡觉的时候带着他，有些人他们把他放在床旁边，他会让你们很好入眠，真的很好入眠，让你们安神，真的安神好入眠的，真的。The biggest difference you will feel in your life is when you wear it. You will find that your 第一，有脾气我都没暴躁，真的。有脾气我都没暴躁。Oh my god, really not dirty 嘞，我是真的。Yeah. Then 啊，你的考察能力会越来越好。Because when 你脾气不暴躁 ，when 你不容易放盲肠 ，when 你比较relax 的时候 ，when feel that it's more smooth sailing. OK, 你脾气不会暴躁，有看东西的那个视觉感，还有那个考察能力会比较好，真的考察能力比较好。You find that, 你跟你身边的人真的越来越少摩擦 ，this thing I really felt. OK, 越来越少摩擦，真的真的真的。所以哈 ，if you haven't 接触到龙宫舍利子，你们今天真的想 try to 跟他接触结缘的话，我强力推荐的是这个白金刚跳出，因为哈我们以前的血色力跳出哦，都188的，你们还记得吗？差不多这个 size 的血色力跳出。我们也结缘188，何况这个是白金刚跳出嘞，血色力跳出是比较 more， 不是老鸡，它是比较 more like common， it's more common。But when it comes to 这个白金刚跳出 ，it's very uncommon， okay， it's very rare。So to give you at least price 啊， it's really 一个结缘价来的，有让更多人拥有这个白金刚跳出色力，你不明白 ？OK， 我强调多一次啊，这个 code 啊 ，double check 啊 ，double check 啊。你们那些哈真的还没有结缘的人，我这个 highly encourage 你们188而已 ，OK W 1加一。你们小时候的这个哈不是一个 set 的咯？那个血色力跳出的照片有没有？你们呢？小齐啊，我的红印当头哈，我说那个血色力跟法色力那个照片、那个图片、那个 code 有没有啊？给观众看一下。你看啊，伊琳琳讲的是戴龙宫真的很容易睡着。我给你们看啊，我们龙宫有些 review for customer。review 从 customer 啊，龙宫舍利子的 review customer 啊，我卸下来，我给你们看一下子啊，我卸下来给你们看，龙宫看 feedback， 我给你看，等一下啊，我找那个龙宫 feedback， 很多很多的 feedback， 真的很多的 feedback。没有，我懂，我那个财宝的这个吊坠是高频的，只是说那个刚才我的那个红印当头啦，我的 Zen 设计款的啦，你们以前不是有拍照咯，就是我的红印当头的手珠，然后还有那个啊有 OK 对这样耶，看啊耶、yeah? 不一定是这个 size 啊， 不一定是这个 shape 啊，有可能你们拿的是 different shape 的，因为它全部是 raw， other raw relic or 原矿来的，所以可能你们拿到是 different shape 的，不一定你们拿到是这个 size 这个 shape 好不好 ？OK， 所以是随机的哈、啊，这个就是血色力，这个送给你们的，这是额外送的，不是要结缘的话是200多块，好像是没有错的话，200多块的，所以有跟我结缘这个 Zen 设计款的话，现在你们有结缘的 customer 哦，我们还一样啊，有送你们那个血色力。还有那个法色力，两个都有送给你们，好不好 ？OK， 来，我给你们看一下龙宫舍利子的那个 feedback 啊，很多啊，很多 feedback， 给你们看 ，these are some of the feedback 啦。哎 ，customer 啊，龙宫舍利子的 supporter 爱好者，你可以跟大家 share 一下吗 ？OK，after、okay, 你们接触了龙宫舍利子了之后哦，你们有什么感触？你们有什么感觉 ？Feel free to share with more people， 让他们知道。好不好？用好的东西我们要分享吗？给你看啊，我跟阿云那时候啊，看到没有 ？A3 bracelet good 啊，有洋溢哈 ，I wear and feel different， 看到没有 ？OK，strike 40 a few time and also help my sales in my job really different。I never believe 龙宫 can help with sleep until I gotten the 财宝 put next to my bed。Every night I can sleep well till next morning， but just the 脚麻 still an issue。OK 啊，你看到没有？这是林嘉诚的 review， 很多的，还有很多 review， 很多 review 的。Really can sleep better. Really the great difference can sleep better， 好不好 ？OK。If we bought more than two braces, do we need to wear all of it? I can rotate to wear. Can rotate to wear. 我跟你们讲啦 ，I strongly encourage you 哈、啊，
if 你们家里有小孩子的话、哦、OK you're gonna get this one for them， 可是我这个觉得小孩子很适合带，因为它不会太大个 OK and 这个小孩子带的话出入平安，真的出入平安 OK， because 财宝舍利 is also 龙宫舍利子 is also towards health towards safety towards health also it's like a 护你安全护你 保护你这样子的东西来的，因为它是高深念经的嘛，在那个龙宫洞里面的嘛。Do you need to wear the bracelet daily or on and off will do? Huh? For me, daily. Once you wear, wear daily, lah, 真的 wear daily. Lah. Because until now, to this certain extent, huh, 我到今天、哦、我还是每天都带住它，真的。Apart from 我睡觉还有冲凉啦 ，Apart from that, 我出门一定会带住它，真的。我可以忘记带别的东西，我也不会忘记带我这个这个红印当头的这件设计款。Because this one 我 wear 了就很有感。After since then, right,、哦、我每次带着它，让我真的做什么东西都很顺。Very smooth， 因为它主要是增强你们的气场，把你们的负能量转化变正能量。尤其是你们身边，包括你家人身边，一直参与到那些哈，每次很多负能量的人呢，会造成你的负能量更多嘞。你看到没有？看龙宫舍利子什么作用？能调节自身气场，能对身体部位形成保护圈，作为艺术珍藏品，招财挡煞防小人，对，招财挡煞防小人。所以这个哈、啊，我跟你们讲，哎，那黑金刚的有没有人要啊？黑金刚十个而已哈、啊，黑金刚。就是 update 你们啊，黑金刚只有十个啊，我 repeat 那个扩多一次啊 ，OK。这一个是财宝设立的高品 ，OK， 高品它里面可能有血设立啊，不，里面可能有白金刚，有鱼子设立，还有那个财宝设立。那在那个杂志上，我给你看图片哦，那个杂志，那个珠宝杂志里面有写的 ，OK， 八方来财的这个就是这个。之前是没有，之前全部是手珠，什么是 bracelet 的，把现在做出来这个吊坠 ，OK， 这是高品爱的哈，这个你们要是 M02+1 的话，这个是328，这个我只有九条而已，这个只有九条，没有多的。然后这个白金刚哈、啊、小跳出 ，OK， 白金刚的这个小跳出，你看那金刚我收掉，我来。收点么么带吗？对啦。对，你看到没有？白金刚跳出，你看到没有？这些全部是它的白金刚的原矿 ，OK， 真身圆满跳出来的珠子来的 ，OK， 所以 it's to represent 它这个珠子跳出的能量是最高的，最高峰的时候的。这个是 W1+1 的话，一个188，好不好 ？W1+1它一个188啊，没往后啊，不要错过，就是我的 Zen 设计款 ，Zen 设计款是 A3+1， 这个568，很多人一直在问的，就是这个哦，568，再送你们血色的原矿，再送你们法色的原矿。如果说你想就是拥有白金刚，又要拥有这个黑金刚跳出。这两个是 one of the very very rare 的顶级的 ，OK。说点的黑金刚黑，顶级的，我讲顶级的啊。啊嘞，啊。这个是大跳出啊，这是大跳出，大跳出啊。这个是大跳出啊 ，OK， 比较大颗的，比这个大颗的，这是小跳出，那个是大跳出 ，OK。那个你要的话是错的、啊。A1 OK， 黑金刚大跳出哦。What I can recommend is 你有白金刚了 ，OK， 你可以买两粒还是一粒也好 ，OK， 你经济能力允许的话，你拿两粒啦，比较美吗？或者放一粒，把它吊在旁边带住它也可以的。这个是 K1+1 啊，这个是 K1+1 啊，这个368啊，368。所以你看啊，黑金刚跳出哦，一粒哈、啊、都要368的。何况是它的白金刚跳出的，你懂这个原本白金刚跳出的价格不可以卖188的，不可以接近188的，因为接近188会得罪很多人，真的。OK， 这个是因为 Messi 他们讲的要跟我们的观众 OK 结缘，让每个人有办法有机会拥有到这个白金刚小跳出。OK， it's like a hot 那个福气啊，喏，福气的 share with you OK， 所以有结缘到的话，真的是你们的浪。有在这场直播看到我拿出来这个白金刚跳出的话，真的是你们的浪，因为阿达在韩国两条秒杀，几秒钟卖完了，所以后面呢、啊、他也拿不到的，后面还有 check Messi 拿不到，就后面 Messi 他就讲了不用紧了，他拿他自己的 extra 出来咯，好不好？如果说这个今天没有走完的话，我是拿给阿达卖，拿给阿达结缘，好不好？
所以这个是 M02， 这个后面全部扛住了，他们后面的小辣椒，后面全部扛住。还记得啊，要看你们本身的。Which 龙宫 can help with blood circulation? OK, the best 龙宫 to help with blood circulation 就是血色粒。OK, best 龙宫色粒指的 help with blood circulation is 血色粒。But then the rest of the 龙宫色粒 they also have these properties of helping you to 促进血液循环。但是血色粒的促进血液循环的功效会比较强，明不明白 ？OK, 血色粒促进血液循环的功效比较强。W1 Malaysia can place order 哈。OK, 马来西亚的全部你们照加单，你们照打扣。OK。多少钱的话我后面会让你们讲那个 rate 是挡多少，如果说马来西亚朋友真的想结缘的话你们可以照结缘好不好，因为有可能你们在别的平台看不到我们今天我们的平台有的东西，因为有些是我们自己本身的设计款外面是没有的好不好 OK 啊，不是每一个做龙宫设立的收藏家，不是每一个龙宫设立的收藏家都有机会等到那个时候他们自己的白金刚原矿有机会真身跳出的，不是每一个有那个福气的，你懂不懂，有可能这个龙宫社里的收藏家有可能他可以在家里盘还是在家里把他的那个白金刚的原矿收很多年 OK, 但是他的那个就是那个能量一旦没有圆满他也会真身跳出的，所以这个是 based by luck 的，真的 based by luck 的，所以有办法在我们的平台上看到 Messi 姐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跟阿达他们分享，他们跟你们分享这个白金刚跳出的话你们一定要去抢单，真的 It's a very very good opportunity that you are happy 拥有它好不好，这个是 W1 看到没有，全部色小颗的很漂亮，白金刚跳出好不好，那个黑金刚是什么code K1、oh, K1 黑金刚 K1 Amy 帮我上code Can you wear two W1 together actually 龙宫设立子没有嫌多也没有嫌少，你看阿达他的手带五六个，他的内带两个，而且他的内是带两个不一样的嘞，有白金刚也有黑金刚，带两个不一样的。Good exercise can wear, 跟你们讲，尤其是你们出远门出国，你们去到磁场不好的地方，好像你们去医院你们去人家的葬礼啦，你去人家的那种夜场啦，那种地方就是负能量最多的地方的话，你最好把龙宫设立带在身边，它可以把负能量消除掉 ，OK, 转换变成正能量 ，increase 你们的气场。它可以帮龙宫设立是专门来消磁水晶的嘛，消磁净化水晶的。水晶 after you rain for a certain period of time, you need to purify it, you need to purify, need to 消磁净化。把连龙宫设立只是一辈子都不需要消磁净化的，你懂不懂？而且这一个做灵摆是最强的。刚才我讲的这个 M02 M02 这个做零摆是最强的嘞。Messi 跟我讲的，这个他们说发出来的做零摆是最强的。什么叫零摆？你可以看我有没有重播，就是OK, 它的能量 OK 会触摸到能量的作用你做零摆 OK, 如果说你他们以前做过测试过了，你把这个你们如果说有买这个吊坠，你把它放在这个人的头上 OK。你不用什么话都不用讲的，你单只要把它放在他的头上就好 ，above his head。如果是等你 empty clockwise means 这个人本身他的负能量很强 ，very negative， 他的负能量很强 ，OK。所以你不 right 哦，他的 empty clockwise 的时候OK， it shows that this person 的负能量很强。But after that slowly， 你不要拿吊线，你给他 hold 住，他从 empty clockwise 慢慢会转为 clockwise， 为什么呢？因为他把他身上的负能量。已经是净化消磁掉变成正能量了，你看回我们的直播，伟雄原本那时候他来我家做直播的时候Messi 姐放在他的头上是转 anti-clockwise 的，手没有动了 OK, 然后一下子after I think 20-30 seconds 之后他就变成 clockwise 了，把他的正能量消磁掉了，而且现在你看伟雄的身体带什么东西，你们现在注意看伟雄是一个 non-believer 他是个 non-believer 来的，伟雄Non-believer 你看他现在手上戴什么，他的颈上戴什么，你们去看就好。我敢讲水晶不是每一个人戴会有感，看你们是适合戴什么种水晶，我跟你讲龙宫设立是每一个人戴每一个都会有感，龙宫设立是不分男女老少的，龙宫设立只是每个人戴每个都有感的，你们看为什么卖一个团队跟我们团队的人现在每一个人基本 Jasmine 私云很多人都全部戴龙宫设立的，没有时常卖，他们何必要一直戴呢？他们也要平时要戴。你就注意他们的直播，你看阿云前几天在强卖的直播，他是不是戴着他的手珠？
你看伟雄啦、伟松啦、James 啊，你看全部是不是都带着那个龙宫设计纸的？因为全部看到真的身边的朋友啊，身边的人，哎，真的大转变，东西做得越来越顺，好不好 ？OK 啊 ，Wait for exercise very sweaty 哈 ，Wait for exercise OK 的啦，我觉得 ，It's OK to get it wet but not go under water， 不是说来进水泡水这样子不可以 ，OK。It's okay to let it wet. It's okay 的 ，but don't go under water. 明不明白？好不好 ？OK。所以你们那些要结缘的，赶快去结缘啦，因为我差不多要下播了。所以要结缘了，而且我要给你们 lucky draw 哦，来，我给你们 lucky draw 先。你们打上来哈、啊，打上来，我会 check 你们有没有分享去个人主页三次的嘞。给收件的乌龟，我们来买一杯搞味一下，好啊。对啊，这是乌龟啊，这个很像是光明啊，光明色力啊。我不腻。我跟你说啊，跟你说啊，这是光明色力，把它弄。乌龟就是长寿，乌龟就是招财的。OK 了啦，你们买还是 lucky draw 啦 ？OK 啊，选啊，八号八号，我选八号啊，你们 comment 啊，我选八号啊，我送你们一粒啊，那、啊、很贵，那个200-300块的。一个给手机。啊 ，random。非常。搞位。我送你们一粒，送你们一粒，我选八号啊，八号，来，从上面倒数啊，从上面倒数啊，选八号啊，来啊。OK， OK 啊，一号、二号、三号、四号、五号、六号、七号、八号 ，Jesse Lim， 我们 check 一下 Jesse Lim 有没有分享三次去个人主页，一次、两次、三次有 ，OK 来 ，Jesse Lim， 你去变我的 admin， 这个长寿乌龟，这个长寿乌龟招财乌龟送给你好不好？这长寿乌龟招财乌龟送给你好不好？好。喂，你们都打个关键字了，没有了 ，lucky draw over 了 ，lucky draw over 了 ，lucky draw over 了 ，finish finish， 擦杯擦杯，擦杯擦 ，guys 擦杯擦 ，OK 啊 ，Hi mommy， 妈妈咪，妈咪，哦，妈咪墨镜啊，哇，安迪要不要？安迪要不要？送你一个安迪 ，she get one for mother 哦 ，she get one 啦，应该给你上火锅 ，that give for first。Give her first. She prefer bracelet or wear necklace? Last her lah. If she want bracelet right, I'll give her the... I'll give her this. That's good eh. Or she want the other one. Excuse her this one lah. Pregnant can wear, doesn't matter sister. 龙宫设立哈 ，Pregnant can wear one, doesn't matter. Pregnant can wear one. Doesn't matter 的 ，doesn't matter 的。One more 啊，什么东西 ？One more 没有啦 ，cannot 啦 ，brother, very expensive 呗。Today 的浪说 never go up very high 的，刚才1200而已的 ，maximum 1200而已的。如果今天流量好的话，人数多，我再拿多一个出来没关系。有 girlfriend cute MBD 啊，哎呀 ，cute 哦，对，皮肤好 cute 而已。他今天心情好，我跟你们讲，他今天心情好，他今天啊 ，makeup on point。啊，头发 on point， 他才会上直播的。头发 on point 这么细的，不然是米我的。不然你看哪里会啊？上直播，每次要拉他进来，哎，昨晚昨晚昨晚，今天他心情好 ，very happy。He always come ask me come on live。因为昨晚我说他很多 love。No。我因为今天早上我起来，我跟他讲 ，I love you so much。I love you a lot。然后跟他讲 ，I love you a lot。I love you so much。可是他今天 happy， 他今天心情好。
你猜什么 shooting？ 你刚才是 comment 呢？的 comment 什么事？你想什么 comment 呢？想来。Yours too big already. You ask SQ design one for lady. I thought she's China girl. I'm not. Mine. 哎呀，我啦，重点不是 big 不 big 的问题啊，重点是戴了之后会帮到你嘛。你觉得啦？我问你们那个问题啦。我刚刚拿到的时候啊，我看到它的 design， 我觉得它很丑。为什么一个这个颜色，应该一个颜色，然后这个不同的颜色，我看来就觉得很丑。那Messi姐跟我讲，你在倒，照样戴着。因为我第一次去台中跟他合作的时候，我已经呈现，我去到他的那个家，他的家摆满了很多龙宫设计师，从大的到小的都迷你去很多种的原矿呢。所以第二个东西，我去到他的家的时候，我感受到的是，我觉得哎。心情会变得很好，能量很强。You feel that very, very calm, very safe, very comfortable in the area. Because when you all go to those type of like maybe 磁场不好的地方哦， you feel unsafe, you feel uncomfortable one. 而且他的家就是很像自己家这样子，很 comfortable 的 feeling 呢。然后我第一次接触到龙宫设计师，在结缘跟来介绍这个龙宫设计师与他们的时候啊，我这个人我就很相信了，我就很相信。那 Messi 姐看我很相信他的龙宫设计师，然后还看到我跟他很有缘，然后他说就做这个给我。你刚开始我觉得说，哎，不是很好看哎，然后我讲照戴着它，你会感受到的。这个专门是带给我佛偏财运、跟正财运，还有大转运的。然后我戴着它到今天已经是有五个月了，到六个月应该没有错，五到六个月的。OK， 每天风雨不改我都戴着它。You really wear every day. OK， 真的真的，拿多一个出来送，明天人数上2000。那个冰灯不可以啦，不可以啦，明天啦，明天再送啦。I know number seven, you choose it. 哎、欸，我去五局里，我会选 number six 的。我今天觉得想 number eight 啊，今天 number eight， number eight， number eight， number eight。欸、黑金刚没有人要黑金刚，我没有 plus 黑金刚。黑金刚跳出 K one 啊，黑金刚368啊 ，K one plus one 啊，黑金刚跳出。OK， 哎，这个是真的是结缘价哈、哦，这是 W one plus one， 真的是结缘价，真的很优惠哈、哦。这个是白金刚挑出，试货的人都懂，龙宫的人一定会抢他的。可以说的都挨到小金哦，一百倍是天哪，他们说又。Oh yeah. Jesslyn 讲什么 ？Thanks, I'm holding on to the 白金刚 when I die。不然这样子啦。我到时候叫 Messi 哦，看有办法弄哦。不给嘞 ，Zen 设计哦，我问他可不可以哦。牙骨哦，牙骨做小一点的，他整个杯是做 miniature version 的，做小一点的。OK， 这个是我们的红缨当头，这一个哈、啊、是那个血色丽原矿 ，But your receipt might not be in this size or this shape 啊，它是 random 的，因为它可能是。Peanut shape 有可能是旁边会凹出来凹凸不平的，也包括这个底座给你们，然后给你们这个发色力，你们可以问我的 admin for 那个重播 on regarding 那个发色力的那个 information。 发色力 is very good for people with decreased mobility， it's very good for decreasing your mobility in 提升你们的平衡度 or balancing， 它可以让你们真的是get better health for 发色力， improve your health for 发色力。但那个血色力原矿跟法色力多少钱你们懂不懂？这两个送给你们已经300多块了，这两个300多块了。 This shower must take out 哈，全部在 take out， 这个也叫 take out， best take out， 这个一定要 take out 的 the shower。 But 我觉得放 waterproof case 应该不用 take out 了吧。 OK， footwear is the best 啊，我说哪一个 footwear， Christine Hinn 是讲哪一个 footwear is the best。 我们的红运当头是要戴在手上的吗？ is the best 吗？明不明白？ OK， 这个也是要戴在手上， is the best 吗？如果说你讲那个原矿哦，那个 raw relic oil 哈，那个 some your raw relic oil 那个哦，你就把它放在你们在家里的财位，财位就是进家的45度 left or right 的45度，或者把它放在你们的床边。给龙宫设计师哈，记得哈、哦，不管是戴着也好，放着也好，你们行房的时候会带着它，冲凉的时候会带着它，然后呢，不可以辱骂长辈，不可以辱骂长辈是 one of the thing。好不好 ？If only bracelet without the free, more people will buy. Cannot. Everyone sold out. No, the bracelet itself is really this 5, 6, 8 price. The whole wide world, no one else selling 龙宫设计纸 can have this bracelet because this is okay a 设计款. This is a 设计款，明不明白？好不好 ？Okay, just to let everybody know 啊 ，Okay, 啊好诶 ，Right, Sorry, Right. Hello, Ryan.
congrats. Then Bernard Lai 讲什么 I'm wearing your design and Aloha together so far so good. Yes, can put in office. 龙宫设计只是特别我觉得是特别需要放在 office 的。Office quality. Sorry.鞠躬可以鞠躬 What are you doing? Inside joke 完了 You don't know 完了 Ryan 跟你鞠躬 Sorry 啊大人不及小人过Inside joke 啊 You don't know 完 OK 我跟你讲龙宫设立的原矿、哦、你们最好是放在 office 放在你们的 desk area 你的 surrounding 很多 colleague 啊 surrounding 很多 colleague、啊、very negative 啊It might in, their negativity might impact on you also. Okay? 办公室是非 called office politics is one of the most harmful things that will encounter one. Office politics. 我不是跟你们好笑的哈。你把这个龙宫设计纸、哦、你买 OK? 你节约你放在你的老板的房间。放在你老板的的那个 office desk. 还是放在你们的 office desk. 你看你老板对你的心你可能以前老板对你很刻薄哦。从那天开始，你看老板的对你的看法，对你的，对你的就是跟你的交流会越来越好。那个老板呢、啊，可能他看你的方法会变，真的，你跟你的同事可能呢、啊，相处的不很愉快，相处的没有那么好 ，OK， 一直有摩擦 ，OK， 一直吵架 ，OK， 一直顶嘴啊，哦，还是跟你一直有啊。很多那些不好的东西你把它放在你的 office 里面或者你带着它是最方便的带着它因为龙宫设立本身辟邪 OK 挡煞防小人火健康会帮到火财运偏财正财会帮到还可以帮助你们大转运真的你问 Ryan 咯你问 Ryan 你们不相信问 Ryan 你问 Ryan 啊 Ryan 我是不是过年、哦、每年啊发财的没有一年过年有赢钱的你问 Ryan这个 message 就给我说 我他要求了我偏财运的每年哈、哦、认识 Ryan 这么久每年下来加入书签了、哦、啊今天呢、啊、把他们两父子杀到片甲不留啊我跟 LB 两个龙宫设立把他们杀到片甲不留啊 Ryan 不能到几天了、啊、I think Ryan 到不能第二天了、啊、他举白旗了 give up give up Ryan 不能到几天他举白旗了 give up 了因为他也见识到我们龙宫设立 的威猛了龙宫设立的能量他见识到所以他举白旗一棒有下一步 on Elvin Dance 哈I think 哦他放错 Elvin 啊 He put so many at home 耶 But he forget 咧一定不 office 他的那个 office 在消防因为他防是防那个工作上面工作方面生意方面的小人所以他没有放在他的 office 他是放在家里等一下啊我眼睛不是很红我本来对啊所以啊那些还没有结缘的赶快去结缘的真的不可以的我眼睛一直很高位的一直很高位没大一直很高位 Research size is 16 to 19 cm around there OK I tell you one you are giving a standard size but then when you receive right、哦、你的手比较小我教你一个东西 OK 你不要教别人的我教你们的也只能线上的 这几百个人的也这个珠子对不对 OK 如果说你手围太小我给你的太过大你戴不上你去那种水晶店重新串你可能可以把三粒拿掉那三粒不要浪费你把它放在 bag 里面你把三粒、哦、摆在你的床边放在你们的枕头底下真的这三粒也是龙宫舍利子来的懂不懂啊如果太小的话 OK 你们就去金店你可以加金算盘你可以再加水晶也可以的懂不懂This is what people do, people do. Customer who 跟我们结缘了，这是 what they do， 好不好 ？OK 啊，我 repeat 最后一次的 quote， 我就要下播了啊。我眼睛是很高位啊，我被大喊了，我去买饮料水来滴哦。OK， 这个的话没有了，冰雪弟啊，double check in， customer cancel order anything， 你要什么 double confirm， W1
still have. OK， 我重复多一次啊，我的 Zen 的红印当头这个设计款，我不懂还有没有，你们可以try打 A3 加一，是刚才跟照片一样的。OK， 这红印当头的有牙骨设立，有红灵骨设立，还有老灵骨设立，好不好 ？OK， Messi 姐她本来是给我二十条，把后面她的助理打给小西，跟她说只有十五条。她现在缺的是缺这个红灵骨，她的红灵骨她从别的地方调过来来做珠子，所以原本以为可以做二十条嘛，后面发现到可能做十五条而已，好不好？十五条呀就没有了哈。这样做哦呀，诺莫啊，呀诺莫，这个没有了，这个没有了 ，sorry， 不用介绍我了。这个我不懂还有没有？你可以猜打 A3+1， OK， 这个是568。OK， 还有送那个血色粒原矿，还送你那个法色粒，好不好？然后呢，这个可能还有两三个，我不懂啊，你们可以去。这个可能还有两三个啊。这一个就是那个财宝，是八方纳财 ，OK， 八方纳财，这个是高品相的。你可以看到阿达之前介绍一个比较低单价的，另外一个是比较高品相。高品相的这个是比较 special， 因为到时候你们收到的哦，全部可能是以 odd size， OK， and 全部里面都是有掺布，我给你看啊，全部都是有掺布鱼子 with 财宝，然后还有白金刚，你看到没有？鱼子、财宝、白金刚这里，所以 it's a mixture of three， 所以这个是当做高品。Messi 姐她跟我讲的哦，只有她现在只有剩下九条啊。OK， 剩存的请珍惜啊，请珍惜。所以你们真的是有办法机会跟他结缘到的话，你们真的很 lucky。你说我们 lucky feel 了，好不好？哎，这个的话哈，我看一下，它的 V 是不够啊，很干。两百。我是破了，结果算了。M zero 度也行 ，M zero 度呀 ，M zero 度多少钱呢、啊？M02 328， 这是328。你说到可能是 different sizes 啊，可能是 square， rectangular， 还是可能是旁边会凹出来的。OK。我整天抹地上的烟。对，看到没有？就这一个啊 ，M02328。OK。白金刚的没有了，很抱歉，白金刚已经完了，白金刚都没有了。说这个我不懂，还有没有？你们可以打 M02 加一啊。财宝设计是八方来财纳财的。OK 啊，好啊，说我要下播了，我要下播啊，明天一样啊，明天有直播，明天七点有直播。OK， 明天看你们有没有时间带你们去走夜市，他们走夜市。看他测的那个翻译，加了麦，继续了。快，快继续。我把 I 转完，他们起来。没有的耶，安心。不要想。没有的。OK， 我下播了，我去买饮料水了。OK 啊。所以你们今天有接触到龙宫设立的哦，要 receive about three weeks time 吗？ In three weeks time， it won't delay 4 to 6 weeks， three weeks time 好不好？ three weeks time 吗？ Not very idiot。龙宫系统课。OK， 我下播，OK， 拜拜。拜拜，Ready， thank you。拜。